美国通胀压力放缓在即，加息周期进入尾声。铜一方面作为经济复苏的指标，经常被誉为铜博士，另一方面作为使用最为广泛的工业金属之一，2023到底如何把握投资机会？欢迎大家收看本期 Go Markets 独家解读。今天我们主要来聊聊铜这个金属。铜作为继铁、铝之外的世界第三大金属，被广泛应用在计算机、电子通信、能源发电、汽车、国防以及建筑等各大领域。同时，铜作为工业原料，被市场赋予了双重属性，即自身的工业商品属性和与黄金类似的金属属性。铜价被誉为铜博士，是反映宏观经济运行状况的锚。当铜价上涨时，经济活动往往会随之而来，当铜价下跌时，经济活动往往会逐渐停滞。从供给端来看，全球一些龙头矿企产量受维修、罢工以及干旱等影响，同比大幅下滑。短期来看，供给难以快速恢复，长期来看，铜矿从勘探、开采、建设到生产周期太长，供给端很难有增幅。同时，美国矿业巨头 Freeport Michael Moore Wren 近日表示，由大雨引发洪水导致其位于印度尼西亚的 Grasberg 铜矿于2月12日停产，该公司不得不下调今年第一季度的铜销量预期。需求端来看，铜被广泛应用到各个领域，其中新能源板块值得关注。新能源汽车在电池、电机等部件需要大量用铜，光伏中铜用于逆变器、电缆以及电线等。此外，风电产业也需要用铜。三大新能源板块的迅速发展将强势拉动用铜需求。美国通胀虽然短期内没有预期下降得快，但长期回落已经成为可预见的趋势。综合以上几点，整体还是比较看好铜在2023年全年长期的表现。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大家如果想要获取详细的文字报告，可以扫描屏幕上的二维码，在澳洲的朋友也可以直接拨打我们的电话 03-8658-0602。 喜欢我们的内容，记得点赞、收藏并关注我们的频道，下期节目再见。